惠特科姆区域规则也称为跨音速区域规则，是一种用于减少飞机跨音速大约 0.75 到 1.2 马赫之间阻力的设计程序。该规则由 NACA 空气动力学家 Richard Wycombe 制定，并以他的名字命名。惠特科姆区域规则用于透过修改飞机机头、机尾和机翼的形状来减少跨音速阻力。惠特科姆区域规则用于减少飞机跨音速时的阻力，该速度发生在大约 0.75 到 1.2 马赫之间。这是要使用的设计程式。对于超音速，使用了一种不同的程序，称为超音速面积规则，由 NACA 空气动力学家罗伯特·琼斯开发。跨音速是当今民用和军用固定翼飞机最重要的速度范围之一。跨音速加速度是战斗机的关键性能要求，并透过减少跨音速阻力来提高。战斗机关键性能要求。跨音速加速度。跨音速加速度是战斗机的关键性能要求，透过减少跨音速阻力来提高。减少跨音速阻力。惠特科姆区域规则以 NACA 工程师 Richard Wycombe 的名字命名，也称为跨音速区域规则，用于减少飞机在跨音速速度下的阻力。跨音速速度大约在 0.75 到 1.2 马赫之间。这是要使用的设计程式。惠特科姆区域规则以 NACA 工程师 Richard Wycombe 的名字命名，也称为跨音速区域规则，用于减少飞机在跨音速大约 0.75 到 1.2 马赫之间时的阻力。这是要使用的设计程式。对于超音速，使用了一种不同的程序，称为超音速面积规则，由 NACA 空气动力学家罗伯特·琼斯开发。跨音速加速度如何成为战斗机的关键性能要求？惠特科姆区域规则如何减少跨音速阻力？跨音速加速度是战斗机的关键性能要求，因为它决定了飞机从静止加速到最大速度的速度。飞机加速越快，其机动性和敏捷性就越高。